我是太后亲旨的太子妃，太子不肯与我完婚，将我拖成了大龄剩女。继位后，他反手立小妃没为皇后，满朝震惊。我的太后干妈尴尬的咳嗽一声，既如此，在座勋贵，你可自选一位做夫婿，你若实在喜欢皇帝，只能降为妃子。我心里答道，扫眼四周，年纪与我相当又未曾婚配的，只有刘小将军、福小侯爷和沈状元，他们齐齐低头，都不想被我选中。我正犹豫时，眼前出现几排文字，哈哈，死女配还不知道吧？不管他选谁，我们燕宝都会弄死他。就是我们徐燕飞可是皇后，直接把女配丢到青楼，谁让他跟我们燕宝争后位？我浑身冷汗，差点站不稳，一抬头，一个身穿暗金龙袍的男子盯着我，目光探究。我手一指，那就皇叔吧。大家好，我是凌韵公主，欢迎收听我讲的故事，感谢订阅我的频道，下面咱们正式开始。全场鸦雀无声，所有人都以为我会选择做新帝景业的妃子。男的都喜欢小的，将军侯爷、状元都有喜欢的人，全都小5岁以上。剩女只能找剩男了。他是故意的，想引起男主的占有欲。上辈子就是这样，用这招把男主从我们燕宝身边勾走。够贱的。女配有病吧？男主早就不爱她了。这些年的各种节日都陪着女主，她感觉不到吗？还黏着男主。景业看了我一眼，马上撇开眼，转头朝徐燕飞温柔一笑，眼里是我从未见过的怜爱。太后愣了好一会儿，问我，玉儿，你确定皇叔可大了你10岁？是，有什么办法呢？爱情诚可贵，但性命价更高啊。看意思，无论我嫁谁，徐燕飞都能搞死我，唯有嫁入皇家还能有一线生机。我双手握拳，坚定的点头，我确定。众人哗然。景业坐在龙椅上，脸上一副果然如此的不耐烦神色。皇叔什么人？满朝文武都知道，从不近女色，龙阳之好的传言满天飞，嫁给皇叔就是守活寡。文玉，你想清楚了？他眼里浓浓的不屑与厌恶。我垂下头，不忍直视。是的，我想清楚了。龙椅上的声音咬牙切齿。很好，你别后悔。我浑浑噩噩的回到寝宫，一眼看到了今天选的未婚夫。他换了身月牙白金绣龙袍，坐在茶桌前，自斟自饮，悠然自若。玉儿，过来说话吧。他一双凤眼含笑，颔首示意我坐他对面。我有些脸热，不敢看他。不愧是轰动京城的美男，这么多年过去了，容貌依旧。当年多少贵女非他不嫁，错过婚龄算清的，跳河跳井的大有人在。太后干妈在我耳边唉声叹气，昭叔就是个祸害。玉儿啊，你皇叔是狐狸精，以后可不要想着嫁皇叔啊。我懵懂点头，皇叔好看，可是太老了，玉儿不嫁他。这话说早了。景昭叔为我沏了杯茶，悠悠开口，玉儿，我是你名义上的长辈，又大了你10岁，你怎么选了我？我手指绞着衣袖，思考如何作答。她不是公主吗？为啥能嫁给皇室成员？她没有皇室血统，靠父母占宫封的公主，养在太后那儿，男女主都结婚了，还痴缠男主，只好封她贤妃。对，她仗着太后撑腰和我们燕宝争宠，太后一死，燕宝找个由头赶出宫去。后来还是燕宝看她流浪可怜，送她进青楼，自食其力嘛。我咬紧嘴唇，气得浑身哆嗦，清冽的声音在我耳边响起，你选我，是因为你眼前的文字吗？我猛地抬头，他看得见。景昭叔在我身侧，温热的唇直贴我的耳朵，今天大殿上我就看见了。不要担心，有我和太后在，一定能保证徐燕飞害不了你。皇叔走后，景业身边的大太监过来了，他捧着一个精美的木质盒子。殿下，这是皇上送您的金凤簪，他说您今天的打扮素了些。女配选了别人，男主还给女配送簪子，为啥呀？男主知道女配就是故意引她注意，又不是真要放弃她。送簪子安慰一下，让女配不要再胡闹了。我看着摆在桌上的类似金凤簪，陷入了沉思。看形制是八宝格的，我最眼馋的那款。之前和景业说过，他转头就忘了。如今又巴巴的给我送来了，可怜女配还不知道呢。八宝阁只有一只类似金凤簪，他手里的是掺铜的赝品，仿的就算了，上面还涂了9里香，看来男主防着他呢。9里香，民间避孕用的，常用的话抑制不孕。我拎起那只簪子闻了闻，没有香气。在骗我？我去，他在闻簪子，不会能看见我们弹幕吧？他闻不到的，
男主专门处理过的，无香，要用火烤才能出香。我取出一支火柴，用火烤了烤，发簪瞬间变了颜色，一股异香飘满整个屋子。天哪，居然还是上等香，这种药效是普通的几10倍。看来男主铁了心要搞女配。我记得这已经不是男主第一次干了。对，就是防止她怀孕。他背后是太后，到时候肯定会封他的孩子当太子，挡了女主的路。我呆愣许久，一阵冷战，起了一身鸡皮疙瘩，他一早就防着我了。我扑到梳妆台，拿出景业送我的金首饰，挨个用火烤，10有8九都变色。房间里的香气越来越刺鼻，我浑身冷汗，女配有点可怜了，首饰是假的不说，还都抹了避孕香。她用这么久，不知道还能不能怀上。上辈子贤妃一生无子，去了青楼都没怀过。我双腿一软，跌坐在梳妆台前，这里的每一件首饰，我都视如珍宝。平时不舍得戴，想他的时候拿出来看看，因为他说他攒了好久的钱才换了这些，每一件都是他对我的爱。我在椅子上团成一个球，紧紧地抱住自己。为什么要这么对我？他明明知道我最喜欢小孩。情深的时候，我靠着他，他搂着我的肩，说我们以后生2个，一儿一女。他教男孩骑马射箭，我教女孩琴棋书画。如今梦碎了。玉儿，我一回头，是皇叔。他似乎被香味呛到了，咳了2声。我东西落在这儿了，刚想过来拿，不巧看见你。顿了顿，他严肃地看着我。玉儿，这件事你应当告诉太后。我拿上首饰前往慈安宫，刚到宫门口就被太监拦住了。公主殿下，皇上和太后娘娘正说话呢，您可以转转再过去。我绕到了慈安宫后面，正好听见他们的谈话声，于是凑到墙边。母后，儿臣想请您收回成命。文玉是您指给我的，怎么能让她另嫁他人？太后呛了口水，咳了好一会儿。叶儿，我原想文玉做你的皇后，可你自己选了徐燕妃为皇后，文玉也没有选你做夫婿，哀家怎么能强迫她做你的嫔妃呢？我觉得这个男主有点不知好歹，既要又要的。是女配太吓人了吧？上辈子太后也想让她另嫁他人，结果她找了个歪脖树上吊，太后没办法才同意封她为妃。也是，看他那个恋爱脑，我不信他一天就能好。景业又气又急，我不让文玉当皇后，是因为她不能生育。儿臣专门问了太医院的太医，他们说文玉已经不适合孕育孩儿了。太后沉默良久，开口，既如此，你更没必要让文玉做你的妾室了。景业冷冷一笑，母后，您久居深宫，自然不懂朝政之事。文玉的父母有一支精心培养的黑旗军队，自他们战死后，这支军队就散落民间。朕虽然是皇帝，但先帝没有将他的亲兵交给朕，这始终是朕的心病。有文玉就不愁找不到黑骑兵，即便没有先帝亲兵，朕也不怕。我死捂住嘴，防止自己忍不住叫出声。原来这才是他不放过我的原因。我突然想起，父亲生前曾告诉我，玉儿，若有困难，可至书房一关。自我进宫后，我便把父亲书房所有东西搬至宫中。我转身回了寝宫，一路狂奔，跑丢了景业送的金缕鞋，有些喘不上气，我摁住钝痛的胸口。进了书房，我翻遍了所有书，在一个书匣的角落发现了一块虎符。我攥着那块虎符，很凉。我记得上辈子男主拿到虎符就抛弃了女配，是啊，任由女主将他送进青楼了。后来男主嫌他低贱，扫了他的面子，下令处死他。可怜他死到临头，都还以为是女主要弄死他。我也记得他死状特别凄惨，用鱼线活活勒死的，眼睛都没合上，丢到乱葬岗埋了。我的手止不住颤抖，差点摔了虎符。书房里挂着我爹娘的画像，我哆哆嗦嗦地掏出3炷香，刚点上就被掉下的泪珠浇灭，换一根再点，一颗泪又掉下来，再换一根，再点，汹涌的泪接连浇灭3炷香，我嚎啕大哭。记忆里母亲摸着我的头发，玉儿平平安安，日后嫁一个好夫婿，爹娘便无所求了。父亲一巴掌拍在我背上，哈哈大笑。玉儿是将门女儿，不驯儿郎，嫁不嫁人都活得精彩。哭够了，点上香拜3拜。爹娘，女儿不孝，白白被人害了性命，哐哐哐3个响头。入宫多年来，我一直循规蹈矩，没出过半分错，竟然落得如此下场。景业，你是有多恨我？我深吸一口气，
紧握那块虎符，这一支军队就是保我的护身符。很快我冷静下来，一个很严重的问题摆在面前，我上哪儿联系他们？很长一段时间我都为这个问题烦忧，倒是太后总叫我陪她唠嗑，只是我总是心不在焉。我正和太后说话呢，景烨来了，徐燕飞跟在他身后给母后请安，两人双双跪下。太后喝了一口我沏的茶，燕飞啊，等你封后典礼过了再喊我母后不迟。死老太婆这是什么意思？打压我们燕宝？太后本来就占女配，女主突然抢了皇后位置，她要气死了吧？徐燕飞咬紧嘴唇，死死盯着我，眼神怨毒。景烨深深看了我一眼。母后，儿臣想在七夕办一场宴会，一来向全天下人宣布立燕妃为后，二来祝愿天下夫妻和顺，社稷安宁。他伸手揽过徐燕飞，吻了吻她的发髻。徐燕飞娇羞道：别这样。他亲了亲她的脸，得意地望向我。发糖了，好甜好甜。男主当众秀恩爱是要气死女配吧？男主就是要让女配知道，他只喜欢女主，谁会喜欢他一个女配啊？调笑的画面深深刺痛我的眼，我低下头不愿再看。太后，我不舒服，想先回去了。向太后告假后，我飞速出了慈安宫。我只想躲到一个谁也找不到的地方，仿佛这样就能避开那些肮脏的事实。今年是我入宫的第7年，也是我喜欢他的第7年。但现在，我的喜欢沦为了笑柄。不，是一把利剑直指我的咽喉，前面是泰安湖。我想过去散散心，刚到湖边，脚下一滑，跌进湖里。冰冷的湖水没过我的头，我拼命挣扎。快要窒息的时候，一只手接住了我，将我托起，是皇叔。他将我抱在怀里，带我上岸。我在岸边疯狂咳嗽，皇叔轻拍我的背，我吐出一滩水。抬眼看见景烨，文玉，你还好吗？他见我浑身湿透，有些着急，想走近些，却被身后的徐燕飞一把拉住。徐燕飞捂着嘴笑，文玉，你走路这么不小心吗？还是说，这是你的苦肉计，想引得景烨心疼你？景烨后退2步，眼里的担忧转为厌恶。昭叔走到徐燕飞面前，娘娘慎言，娘娘的意思是本王的王妃蓄意勾引陛下。他以前就经常装病，想让景烨去陪他，不信你问问宫里人。我向来体弱，3天2头生病。自从他来后，我天天心烦，病得更频繁些。怎么就成装病了？景烨转头看向皇叔，文玉喜欢缠着正是事实，不能算污蔑。皇叔你一口一个王妃，未免为时过早了吧？太后的懿旨还没下来呢，你们2个就这样私相授受了？昭叔皱眉，刚想反驳，我扯了扯他的衣袖，可以先送我回去吗？我好冷。回到宫里，昭叔先给我倒了杯热茶，让太医来瞧瞧。我点头，正好，我想看一下之前景烨送的首饰是不是真的伤了我的身子。太医诊完脉，说没什么大碍，注意保暖。我忙问，我还能怀孕吗？太医愣了一会儿，看看我又看看昭叔，公主，您的身子是虚了些，可也不至于不孕呀。悬着的心放下来了，多亏我平时舍不得戴，才没有被毒害。太医又咳了几声，王爷，公主想要小孩也不需要这么着急吗？这太医会错意了，我脸皮发烫，才意识到对面坐的是我自己选的未婚夫。送走太医后，昭叔给自己倒了杯茶，他看向我，文玉，景烨在调查你父母。我心一紧，他想要我父母留下的黑骑兵，这是我结下的信件。昭叔从怀里掏出一封信，上面写着这支军队在安州，他们打算找到后武力降服。其实我现在才知道这是你父母的军队，应由你处置，不能让景烨得逞，不然我就没有活路了。可是有什么用呢？我一个弱女子，被困在宫里，找不到这支兵，联系不上他们，这个虎符就是个废物。如果你还没想好，我的人可以去阻拦一阵子。你信得过我的话吗？我定定地看向他，景昭叔，我的未婚夫，世人都说他为人善良，人品端正，我能相信他吗？我犹豫半晌，心一狠，赌一把算了，昭叔，请你帮我。我掏出那块虎符，我出不了宫，你帮我去拿回这支军队吧。昭叔不可置信地看着我，他嘴巴一张一合，却没能吐出一个字。许久，他问，你不怕我独自吞掉？我怕，可是我没有别的选择。我看着昭叔，眼里隐隐有泪光。他思索一会儿，拿出一只白玉虎符，这是先帝亲兵，你拿着，必要时候拿出来自保，我会派暗卫保护你。不是吧，
居然在皇叔手里，男主找了好久，居然近在眼前。直觉皇叔可以信任，比男主靠谱。太后生辰快到了，景烨和徐燕飞筹备宫宴忙得团团转，我一人在宫殿无事可做，除了每天给父母上香，便是翻来覆去看昭叔的信件。昭叔走了2个月，信倒是一封一封往回寄，不敢说军队的事，便絮絮叨叨记录了沿途的小事。香湖的蟹最肥美，只是脾气大，手指被夹肿了，还附上极为抽象的螃蟹夹指图。奸商卖我2匹马，本想换着骑，怎料一公一母，谈恋爱私奔了，留我一人在山谷，好冷。安州风俗狂放，女子如狼似虎，我在街上被一群女子围住，挤不出去，一天没吃饭。我低低笑出声，看来他这一路不怎么太平。最后一封信还没拆，我打开一看，短短一句，已接到，七夕可归，望无期文玉周知。我心里的石头终于落地了。每天在宫门口眺望，都快成望夫石了，可还没等到昭叔，倒先等来了景烨。他酒气冲天，刚进门便质问我，谁允许你选皇叔的？你也太不懂规矩了。我仔仔细细回忆起当天，一个流程都没错，怎么就不懂规矩了？他见我不答，上来便要拽我的手，我一闪躲开了。他皱紧眉头，语气肯定，你又在闹脾气了。真是油盐不进，我叹了口气，不想和这个酒鬼再闹下去了。我拿出那些被我烧得变了颜色的首饰，上面还有淡淡残香。他看见那一堆东西，怔住了。我拎起一只簪子放到他面前，冷笑道，景烨，这就是你对我的爱，酒里香。他被我的话哽住了，呆呆地看着眼前的簪子。我把首饰收拾好，当着他的面叫宫女丢出去。他想拉我的手，文玉，你听我解释。我挣脱他的手，景烨，我出嫁之后，你和徐燕飞就当我死了吧，反正你早希望我去死了。等等，女配怎么知道是男主杀了他？他是弹幕，女配能看到弹幕，能看到又怎么样？男主不会放过他的。弹幕说的对，景烨就是一个想要什么就一定要得到的人。当年徐燕飞本来进不了宫，他已经许给了丞相周家，我劝景烨，周家3朝元老，动不得。他却指着我鼻子骂我，心胸狭隘，不是国母之相。接着暗中使了一系列手段，害残了周公子，惹得丞相立刻上书辞官，还是太后出来劝和，嫁了一位公主，这才作罢。我靠在宫门口，看着被宫墙裁剪的天空，祈求昭叔快些回来。几天后，内务府送来了我的宫宴礼服。我皱起眉头，这是皇贵妃的福制，谁让你们送来的？一个太监谄媚道，皇上让奴才们给您送来的，还有这个给您，希望您可以消消气。另一个小太监递上一个首饰盒，里面是一条硕大的东珠项链。皇上特意送您的东珠项链，是想跟您道歉，那日皇上喝了酒，说了很多不好的话，请您不要见怪。文玉殿下，皇上他想见见您。东珠，整个宫里只有太后和皇后可以佩戴，我看了一眼皇贵妃的礼服，十分疑惑。他想干什么？看来妃位不够了啊，男主要给女配皇贵妃的位置。可惜男主不知道女配看得见我们说话，他早知道了上辈子的事，怎么可能答应他？几个小太监还跪着等我回话。我顿了顿，说，这衣服不合规矩，你们去换王妃的礼服来。我戴东珠不合适，她可以给太后。最近我身体不舒服，不想见人。此后一连几天，景烨天天差人给我送东西，我实在烦得不行，命人关闭宫门，只允许送礼服的人进。可直到宫宴前一天，我的礼服还没送来。宫宴当天，我的礼服到了，居然还是上次那套，两旁的侍女催促我赶紧换上。我没好气，我是景昭叔的妻子，是永安王妃，你们送皇贵妃的衣服是什么意思？侍女连忙跪下，殿下息怒，是皇上的意思，奴婢不敢有违。我翻了个大大的白眼，到衣柜旁取出我的公主礼服，宁可穿旧衣，也绝不顺他的意。宫宴开始了，昭叔还没回来，我只能独自一人赴宴。侍女将我引到了景烨的身边，我看着他身侧的那个位置，拧起眉头。你想干什么？这明明是嫔妃的位置，为什么让我坐这里？他没有回答我，自顾自地说，文玉，以前是我不好，我保证今后一定会好好待你。至于徐燕飞，你也不用怕，我特许你不用跪他，你是皇贵妃，又是公主出身，没人能欺负你。我看着景烨，只觉得好笑。之前说的话他完全没听进去，我再次坚定地说，我只会是景昭叔的妻子，永安王妃，你的皇婶。
我不会嫁你为妃的，你死心吧。他不可置信地看着我。过了几秒，他开口，7年了，你真的要离开我吗？看着眼前的人，脑海里浮现我们一起度过的日日夜夜，毕竟是7年的情分，他赌我会为了这7年回头。可我不知这所谓的情分有多少是真的。那堆首饰生生磨灭了我对他的所有幻想。景烨，不要再强求了，从你送我那些首饰开始，我们就已没可能了。我正要和你说这个。他拍了拍手，一个五花大绑的宫女被推了过来。我定睛一看，是徐燕飞的亲信小桃。当时我派人送你项链，就是想告诉你这件事，但你不肯见我。我已经调查清楚了，就是这个贱婢，害怕你先于他主子有孕，从内务府偷换了那些首饰，并涂上了9里香。你若不信，可自己去问。一卷案宗送到我手上，记载了详细的犯罪经过，人证物证皆在，无比真实。女配不要信，这就是纯纯的背锅侠。就是还记得你在太后殿里听到的话吗？他一早就想你不孕了。我看向小桃，他嘴里塞着布条，只能发出呜呜声。我知道他在说，不是我，不是我。小桃的呜咽声越来越大，景烨皱眉拖下去，杖杀。他真的越来越像个帝王了。一阵冷风吹过，我不禁颤抖。他推了一个替罪羊。宫女替主子害人是常事，如果那天我没去听墙角，我一定就信了。然后再次回到他的怀里，夜色渐浓，我抖得更厉害了。如果我看不见旦幕，没有听昭叔的话去找太后，那我的结局会是什么呢？再次死不瞑目。景烨见我浑身发抖，伸手想揽我的腰，却被一只手打开。你要对我的王妃做什么？是昭叔，他回来了。温润的声音听得我差点哭出来。景烨昂起头，皇叔不必跟朕强调辈分，文玉是不是你的王妃，现下还没有定论。他看向我，好像要我做一个选择。我朝景昭叔身边靠了靠。陛下，刚才确实过界了，引得我夫君吃味，是我的错，还请陛下见谅。景烨威胁的眯了眯眼。很好，很好，你别后悔。宫宴途中，景昭叔又习惯性溜号了，不过这次带上了我。所有人都在宴会上，御花园分外寂静。昭叔，我已经将他们安置在京城，你可以通过我的暗卫联系他们。紧绷这么久的弦终于松了，我身子一软，只想找个地方坐着。这里只有一块景观石，刚想坐上去，昭叔拦住我。你先别坐，有些凉。他取下披风，叠成小方块，垫在石头上。文玉，我到安州的时候，景烨的兵已经在全城搜查了，如果晚去2天，这支军队就拿不回来了。他叹了一口气。先帝临终前把他的亲兵交给我，让我暗中辅佐景烨，稳住政局。如今他也要成家了，我想是时候把亲兵交给他了，不然他总想要你的黑骑兵。不要啊！女配赶紧拦住皇叔。上辈子男主骗他交出兵权后反手就杀了他，不交兵权他反而可能活下来。你们就没有想过人都是贪婪的吗？到时候连黑骑也被他收入囊中，女配你一样死无葬身之地。昭叔无奈的笑笑。果然是这样啊。昭叔告诉我，他刚到安州就觉得不对劲了，一路上遇到了太多意外，最危险的一次，乘坐的船翻了，幸好他熟悉水性，不然就葬身河底了。命令亲信去查，揪出好几个间谍，全是景烨的人。他一早就知道亲兵在我手上，想杀掉我夺回去。他也没想放过你，试图说服太后封你为皇妃。幸好太后没答应。文玉，谢谢你的特异功能。什么？皇叔也能看见？特异功能？皇叔你能再好笑点吗？我们叫弹幕，弹幕。严肃怀疑这部剧的男女主已经换人了。夜晚的风有些凉，我的手一暖，他握住了我的手，一块捂热的虎符塞进我手里。忘记把它还给你了。我赶紧摸了摸身上，才想起已经把白玉虎符藏在暗格里了。那个，你的虎符我放宫里了，要不你跟我一起去拿吧。那……我刚起身，被他一把拽住，他看着我，眼神哀伤。文玉，我可以相信你吗？昭叔把白玉虎符留给我，他说他已经不安全了，景烨随时可能动手。2块虎符，2支精兵能不能救他一命？我嘴唇抖了抖，没能说出一句话，只是用力握住他的手。我明白他的意思。景烨阻挠他去安州，必然猜到我的虎符在他手上，那么皇叔手上有2块虎符。没找到虎符前，景烨不敢贸然杀掉昭叔。虎符一旦得手，我和昭叔都得死。
昭叔摸着我的发鬓，对我耳语，他以为我抢了你的虎符，但他绝对不会想到，我敢把2块虎符都交给你。他永远学不会信任。一句话落进我心坎里，竟让我有几分释然。以前景业宠我的时候，给我很多东西，却不会与我真心交谈，以至于我从来不认识真正的他。徐燕飞进宫后，也曾向我抱怨，说看不懂他。即便封了徐燕飞为皇后，也没把6宫之权全部交给他。他想牢牢地抓住所有的权力，却也成了孤家寡人。第2天，太后召我去慈安宫。是什么事？这奴才不知。公主殿下过去就知道了。小太监答道。窗外的天空暗沉，要下雨了，我胸口有些闷，心里莫名不安。临走前，我带上了2只虎符。太后等我许久了，她见我来了，微微一笑，玉儿，来坐。太后抿一口茶，今天让你过来，是想谈谈你的婚事。她试探问，你确定选昭叔了？太后应该是来当说客的吧？果然还是自己儿子最亲，毕竟是亲生儿子，肯定向着儿子，女配只是养女而已。对啊，他和男主才是一家人。弹幕看得我心一抽一抽的疼。我的亲娘战死沙场，太后就是我的娘。她也对我说，她做梦都想要个女儿，偏偏只有个小子。从今往后，我就是她的亲女儿。我信了，此后一直如同亲娘一般侍奉她，没曾想还是敌不过利益。我抬头，坚定道，我选昭叔。很好。太后放下茶盏，你成熟稳重，叶儿与你实非良配，如今他又被徐燕飞迷惑了去，你更应及时止损。哀家之前不放心你，你太重感情，若依着叶儿嫁他为妃，徐燕飞岂能放过你？他起身拿出一道圣旨交给我，这是你和昭叔的赐婚圣旨，你收好。我怔住了，从没想过利益相左的时候，他会选择我。多大了，还哭呢？都要嫁人了，还和小时候一样。泪眼朦胧间，我才注意到他又多了些白发。母后，女儿不孝，以后不能经常来陪您了。太后拍拍我的肩，原想让你当皇后，留在宫里一直陪着我，但在我心里，你自己的幸福更重要。皇上驾到！尖细的声音回荡整个慈安宫，我身体下意识紧绷起来。景业大步迈进来，给母后请安。随即他看见我手里的圣旨，轻蔑一笑，母后还是将文玉赐给皇叔了。这么多年，母后还是偏心。太后有些生气，叶儿你也太胡闹了，文玉好歹是先帝亲封的公主，怎么能做你的妾室？是。景业大手一挥，反正我在您心里就没好过，不必多言了。母后，他指向我，拿下。我还没反应过来，就被冲上来的2个士兵按住，强行跪在地上。叶儿，这是干什么？景业来到我面前，皇叔谋反，朕已派人拿下。文玉是他的王妃，怎么能放过？我被关进一间暗室，四面无窗，只有一道窄门，除了送饭的，我没见过其他人。3天后，景业来了，他又喝了酒。文玉，你为什么总是不听话？是仗着太后撑腰吧？他将我逼到墙角，听话，当我的皇贵妃，我会给你无上的荣华富贵。我摇摇头，不会，你会用鱼线勒死我。我的拒绝激怒了他，他抓住我的肩膀，质问，你不是喜欢我吗？你不是说会一直陪着我吗？不让你当皇后，你就要走了。你扪心自问，爱的是我，还是皇后之位？我反问他，那你是想要我这个人，还是我父母的黑骑兵？他定定地看着我，忽然笑出声，果然，你都知道，你已经把虎符给皇叔了吧？没关系，皇叔也活不了太久，到时候你和虎符都是我的。景业走了，暗室门一关，世界又寂静下来，我松了一口气。果然，他以为虎符都在昭叔手上，现在只要从这里出去，联系上暗卫就能救出昭叔。话说回来，这个暗室有点眼熟啊，这不是上辈子关女配的地方吗？对啊，我记得女主从街头捡回女配后就关在这儿，没关几天就送去青楼了。这个暗室的床边有一块砖是松的，外面就是护城河，女配要是有能耐，可以试试看能不能出去。我细细摸索床边，果然有块砖格外突出，用力一抽，我看见了浑黄的护城河。我拔下头上的簪子，撬开砖块间的粘土，开了一个洞，跳进河里，冰冷的水淹没了我的头顶。我不能等了，再多耽误1秒，昭叔性命难保。上了岸，我将虎符交给昭叔的亲信，我拿着亲信给的迷药，只身前往天牢。一路上，我的心脏砰砰跳，
不停祈祷昭叔安好。到了天牢，我藏进运货车里混了进去。这女配还有点能耐。皇叔在天牢最里面的房间，感谢弹幕。我直奔过去，放药迷倒了守卫。再次见到昭叔，他瘦了一些，气质依然淡定。他看见我，瞪大了眼，文玉，你怎么来了？这里很危险，你快出去。我抱住他，耳边是强有力的心跳。要走一起走。他用力抱紧我，像要把我融进骨血。先帝曾给我一道密旨，若景业行事不正，我可以取而代之。文玉，他认真的看着我，想不想做我的皇后？我不可置信的看着他，先帝居然给他留有密旨，为什么先帝防着自己儿子，却如此信任他？你知道吗？先帝其实是我的亲生父亲，我爹妈，这啥剧情啊？但如此一来也就能说通了，我早就奇怪，为啥先帝把重要的兵权交给他，而不是给男主？原来如此。我张大了嘴巴，我的母亲是罪臣之女，在先帝还是王爷的时候就有了我，因为我母亲的身份，先帝没法认我。正巧李贵妃刚生的小孩夭折了，他便要了我去，充作13皇子。先帝一直觉得愧对我母亲，想将皇位交给我，只是我一直推拒，他才作罢。临终前，他还把他的亲兵交给了我。或许景业猜到了我的身份，才决心要除掉我。先帝亲兵以一敌十，加上黑骑兵确实可以包围皇城，但如此一来名不正言不顺，夺权了也难以服众。若加上先帝密旨和大皇子的身份就不一样了，他确实有取而代之的实力。他接着说，文玉，我虽然好性，可也不是任人欺负的，景业一定要弄死我，我也只能还手了。我紧握他的手，普天之下莫非王土，我们没有别的选择，不管结果如何，我陪着你。我们赶到皇宫时，军队将其围得水泄不通。景业只当困住了昭叔，便无人能够调动2支军队，我们打了他一个措手不及。金銮殿上，景昭叔拿出先帝密旨。景业嗤笑，你已经包围了整个皇宫，拿不拿密旨有什么关系？皇兄，昭叔，如果你能一直安分，这个密旨可以永远藏在我这里。景业没有说话，慢慢踱步至我跟前，冷笑一声，恭喜啊，未来的皇后娘娘，母后还是偏疼你。她暗中帮了你们不少吧，宁愿坑害我都要让你当皇后。我皱眉，太后什么都不知道。景业看着我，文玉，其实我一直很讨厌你。我的心揪得生疼。自从你入宫后，他总是把最好的给你。他可关心过我，我发烧的时候他来看过吗？我从马上摔下来，他有关心过吗？每次都派你过来。我需要的是你吗？我需要的是我的母亲。而你刻意讨好他，也不过为了皇后之位吧？他想让你当皇后，我怎么可能遂他的愿？他眼角泛起盈盈泪光。他曾经对我很好，可我却多次感受到隐约的厌恶。我想过很多理由，或许是他嫌我话多，又或许他不喜欢我的行事风格，但我从没想过，居然是因为太后。景业，这是个误会。景业一脚踢翻胸前的桌子。误会，我最大的误会是认为她是我亲生母亲。他双眼赤红，拔出佩剑，将桌椅砍成碎块，似乎还不解气，又调转剑锋指向我，都是因为你，你来了，他就不爱我了。冤枉，真冤枉。我入宫那年，太后还是皇后，皇贵妃跋扈，差点就要将皇后取而代之。太后每天如履薄冰，只能拜托我照顾景业。她发烧的时候，太后来过，却只待了1个时辰。她对我说，不能再待了，再待下去他们要对叶儿下手了。她心里悲苦，却只能对我说，皇贵妃虽受宠但无子，景业是太子，幼年幼，与生母疏远，随时能杀母夺子，若与生母亲厚，夺来也无用，只能一并杀掉。深宫中的女子有太多的无奈，这是太后所能想到的保全她唯一的方法。昭叔怒了，简直是非不分。我忙道，真是误会，你先放下剑，听我解释。景业好像没听见似的，目光直直盯向我。他惨笑一声，都到这个地步了，解不解释无所谓了，皇权斗争的落败者只有一个结局。他看向我，一个人死太孤单，你来陪我吧。文玉，冷光一闪，他直剑刺向我。文玉，昭叔扑向我，将我推倒在地，剑插进了大殿的墙里。昭叔眼疾手快，抽出那把剑。景业见状，笑了笑，转身向龙椅走去。经过我身旁时，他说，文玉，我一直在想，你要不是我母亲的人就好了。我一定很爱你。
他跨过一级级阶梯，走向龙椅，气定神闲，一如他登基那天。他坐下，张开双臂，来吧，皇兄，就当用我的血为这龙椅添点颜色。诏书没有杀他，只是让人将他送至曾经的太子府邸安置，非诏不得出。至于徐燕飞，我们没有找到他，听他身边的人说，周家的那位公子将他救了出去。诏书正准备派人去周家询问，周丞相请求赐婚的奏折就已经送上来了。诏书大笔一挥，准了。等他写完最后一笔，我道：景业夺人之妻，导致周家离心，如今还是要费点功夫，拉拢周家才是。诏书笑道：这是自然，就给周公子一个四品文职吧，不需要太多走动，也适合他。至于太后那里，可能要你去安慰一下了。他抬头看我，我点头。慈安宫外，太后的车辇已经齐备，我顾不得仪态，冲到车前。母后，你要去哪儿？太后掀开车帘，让我进来说话。一进去，她拥抱住我。玉儿，我准备去西山道观，宫里就由你这个皇后打理了。我被这个决定惊到了，连忙跪下。母后，您三思啊。太后，我呀，是去道观小住一段时间，为叶儿祈福。说罢，她取出一条翡翠项链，这是我的陪嫁，如今给你了，希望你能平平安安，也希望你能让叶儿平平安安。她的话我明白，日后诏书容不下景业了，我势必要劝说几句。我捏着那条翡翠项链，点点头。太后起驾，前方扬起了尘埃，皇后娘娘该回宫了。番外，那年隆冬，我去了一趟太子府，太子府里一切如旧，火炉里是上好的红炭，烧得噼里啪啦响。景业坐在软垫上，手里把玩着玉笛。皇后娘娘驾到。景业回头，看见站在门口的我，依旧是带着朝意的笑。皇后娘娘怎么有空来看我这个阶下囚？我觉得有必要让你知道当年太后的真相。她静静的听我讲完。所以你是希望我和太后可以重归于好？我摇头，我只是觉得你应该知道真相。不料景业说，我知道真相做什么？白白添堵，恨都恨这么久了，想放下太难。你要真想当好人，不如把你的侍女送给我，我看她倒有几分你以前的神韵。侍女杏儿瑟瑟发抖，她祈求的望向我，求我不要将她赐给她。我一拍桌子，胡闹。景业又玩起了旁边的笔筒，不给就不给嘛，生什么气？他哼起一段熟悉的歌谣，我仿佛又回到了我们第一次见面的时候，大雨滂沱，太后让我唱完了这首歌。景业湿着衣服跑进来，好漂亮的妹妹，再唱一遍吧。太后笑得慈爱，这个妹妹给你当皇后，好不好？好啊，好啊。一曲结束，我也该回宫了。当我跨出门槛时，背后传来微弱的一声，文玉，对不起。